弟兄姐妹大家平安，早上好。我们一起来看今天的主题灵修，就是当害怕的约书亚记第一章第八到第九节。这里说，这律法书不可离开你的口，总要昼夜思想，好使你谨守遵行这书上所写的一切话，如此你的道路就可以亨通，凡事顺利。我岂没有吩咐你吗？你当刚强壮胆，不要惧怕，也不要惊慌，因为你无论往哪里去，耶和华你的神必与你同在。那么呢，摩西死后呢，约书亚就必须要带领呢百姓进入到应许之地。神就吩咐他不要害怕，可是呢，面临大敌在前，约书亚凭什么不怕？他可以不怕，原因有两个。第一呢，就是这是神的这个应许，不是他自己要进迦南哦，是上帝要他去。那么他是带着神的应许，只是你走的路，带着神的应许，你就可以不怕。只要你是带着神的应许，在你人生所走的每一条路，每一个方向，你都不需要害怕。那么你当害怕的是什么？你当害怕的就是当你呢固执己见，一意孤行的时候。第二个原因就是神应许与约书亚同在，就好像他与摩西同在一样。约书亚他曾经亲眼看见，他看见神与摩西同在，他知道只要他像摩西一样顺服神的这个旨意，遵守遵行神的一切话，神就必与他同在，那么他就不必害怕。我们当害怕的不是敌人，不是又大又难的事，我们也不需要去问上帝，上帝啊，你是否是与我同在？我们当惧怕、当害怕的是什么？是我们自己有没有顺服神，有没有遵守，有没有谨守神一切的话，这才是我们所当惧怕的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天父，我们祷告今天你进入我们的心，挪去一切的怀疑，挪去一切的悖逆，挪去一切的固执刚毅的心。我们向你求，圣灵啊，赐给我们一颗顺服上帝的心，要跟随上帝的心，并且要听话的生命。感谢你，奉耶稣的名字我们祷告，阿们。弟兄姐妹，愿上帝赐福你。